以下主播在作死路上狂奔，不作不死。小编友情提示，请勿模仿尝试。辣椒哥每次都挑战自己味蕾的极限，结果却是骂声一片，网友骂他伙食差，吃饭吧唧嘴。你觉得网友评论的对吗？哎呀，哎呀，哎呀，搁不下了。这个。人人吃美味呀！为了获取流量，强哥把毛葱当饭吃，这种不作不死的行为，真是让人看了都替他捏把汗，辣得他抓耳挠腮，看得好心疼。真的，我这个脑子现在冒冒的一片一片全是星星，真的。冰冰姐总是尝试各种奇怪的食材组合，咖喱拌米饭这样吃，小编还是第一次见呢，让人看着难以下咽。这种不作不死的吃法，让人看了既心酸又心疼。云南小公牛为了博眼球，不惜吃下各种黑暗料理，这种不作不死的行为，真是让人哭笑不得。年轻的拉菲酱油，标准的，我把我们叫帅劲的，给他翻个身啊，这朋友们，这样嘛，我刷刷掐刷刷掐，猛了，包子呢，太棒炸了。不是帮马总审啊！奶蓉为了卖大酱，连西瓜皮都舍不得扔，网友每天排队等着骂奶蓉，说他卖货与实物不符。你们觉得他该被骂吗？欢迎评论留言。真水呀！这个啊，西瓜皮也可以腌着吃啊。记得关注再走哦。